天然曲调式，真实动人心。欢迎收听怪谈百物语周日档仙人怪谈。欢迎来到仙人怪谈，我是妥仙人。今天呢，咱们聊一个英国的事儿。大家知道，当年英国呀是工业革命的发起国，它的经济啊全靠煤炭支撑，可以说当时的煤炭事业呀对英国经济起到一个重大的推动作用。因此在当年的英国呢，这些煤矿的矿山啊、矿井啊，附近居民呢、就过得比较滋润，有比较多的工作机会，有比较高的薪资，也有比较好的这个基础设施。这件事呢就发生在当年的英国威尔士附近。在威尔士境内啊有一个村庄叫做，我看啊，艾伯凡村啊，这个村庄呢就是比较当时啊是比较先进的村庄了，有这个教堂啊，有学校啊，有居民楼啊。为什么呢？这儿啊就出产煤矿，因此经济啊比较发达，这些村民呢也是安居乐业。但是中国老话说，有一利必有一弊啊。在1966年在这儿就发生了一起矿难，这次矿难被称之为威尔士历史上的伤痛啊，特别严重。为什么呢？因为普通矿难呢，咱们一想就知道，这明显是矿井下边什么瓦斯泄漏啊，矿井坍塌呀，什么漏水啊之类的，死的都是那些这个在矿井里工作的工作人员，矿井工人。但是这次矿难不一样，这次矿难死难者呀不是工人。怎么回事呢？这个村庄呢是在一个山谷里，四周环山呢，在村庄的后边高处有一座山叫做莫瑟山。这个莫瑟山上就堆着当时一些煤矿的尾矿。什么叫尾矿啊？不光煤矿有尾矿，金矿啊、铁矿啊都有尾矿。什么叫尾矿呢？就是这个矿石挖出来呀，这个石头含量比较少，矿物质含量少，或者是没有矿物质，这种废石头叫做尾矿。这种矿石啊其实也能回收。现如今的咱们国家啊，就是说这个矿物循环经济，就是说这个尾矿啊是一个宝库，你得研究一些设备啊把它回收一下，从里边能挖出很多的价值。你到百度搜索一搜尾矿就出来，什么尾矿提纯机啊、尾矿处理系统啊之类的都有。其实尾矿的产生呢就是根据矿山的经济决定的，矿山的存在价值就是为了挣钱呢。你想有好矿石他干嘛要挖那些尾矿啊？好矿石优先处理，尾矿就扔了，非得等后来了，这个矿山呢枯竭了，或者是这个提纯设备啊上来了才能处理尾矿。但是呢你要知道，金属矿石的尾矿啊是有价值的，这个煤矿的尾矿呢它就是煤干石，煤干石里边没有煤，或者是很少的煤，它没法烧，因此煤干石啊就是废料，就是石头。当时啊在这个莫瑟山上就堆着好些的煤矿的尾矿，堆着煤干石，煤干石啊也是黑的，黑乎乎的在那儿堆着。有些人呢一瞧有点担心呢，说这个不安全呢，万一说这山崩了，这煤干石下来了，那不是伤人了吗？有人呢向政府反映，但是政府呢处理不力也没管，大家呢也是相安无事，就这么过着。结果在1966年10月20号晚上下雨了，下完雨转过天来，上午9点15分这个莫瑟山上这些煤干石啊哗山崩了，哎呀就像巨龙一样啊从山上就冲下来了，直扑这个村庄，结果一瞬间毁灭很多建筑，其中呢就包括小学。哎呀其实这个山呢跟村庄距离挺远的，你上网呢找到一些这个当时的图片，你看挺远，特别远，但是这学校的孩子们不知情啊。当时啊孩子们正在礼堂里边唱完歌往回走呢，这个煤干石洪流就来了。结果这次特大事故啊死亡了144人，其中116人都是8到10岁的小学生啊。因此上你就知道为什么这次事件是威尔士历史上
一个巨大伤痛了，因为这村庄整整一代的孩子呀，基本上全被埋葬了。那你想吧，这个事件在当时英国得有多震动啊！当时英国的女王亲自过来视察，亲自过来哀悼。这件事呢，与其说是一个天灾，不如说是一个人祸，就是政府这个处理不力，而且多数民众呢也不知道这东西有这么危险。因此威尔士矿难呢是全英国乃至全世界一个需要铭记的一个重大的矿难事件，这是一个惨痛的经验教训。要说起来呢，这事件是可以预见的，但是不能预测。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知道这东西很危险，但是你不知道这危险什么时候来，对吧？但是话虽如此，除了官方报道之外，这帮村民私下里流传的故事呢，有些人呢就做梦，就梦到了这次灾难的一些预兆。当时啊，村里有一个太太，一个老妇人吧，叫做 CM。CM 太太呀，在头天晚上做了一梦，就梦见他们这个山谷里啊，这个学校变样了，建筑风格呀，有点像古代建筑，而且呢，有大操场，这操场是这个现实中没有的，而且操场上很多孩子在那儿跑着玩。正在这时，在梦中只见巨大的煤块啊，在学校后边咣当咣当咣当翻滚着就来了，好些个煤块哐哐哐把这个建筑啊、操场啊全都夷为平地。孩子们就跑啊，但是很多孩子就被压在下边了。在梦中，一个很清晰的是一个长头发小男孩在跑，还有一个戴着尖帽子的一个男的就拽着小男孩啊就跑，最后两个人呢是脱离危险了。这么一个梦，做完梦了，早上起来越想越奇怪。 CM 太太也是爱聊天，就找邻居聊，说我做一梦啊，如此这般这般如此。邻居说没事没事，就是做一个噩梦呗。当时至少有七个邻居都听过，结果正聊着，那边矿山呢就出事了，惨剧就发生了。矿难发生以后，电视台来采访啊，过来一些救援人员呢，在电视画面里CM 太太一瞧，哎呦，有一个长发小男孩被一个尖帽子从废墟里挖出来了。他一瞧这俩人，这不就是我在梦中那俩人吗？哎呦，看来我是真遇见到这灾难了，可是没人信呢，我自己都没信呢。哎呀，这按照中国来说就是这都是命啊，是吧？但是呢，无独有偶，还有一个人也梦见了。这个人呢不是别人，正是这个小区的一个学生，是十岁的一个小姑娘。当时啊，在这个矿难发生之前半个月，两周以前，有一次啊，她妈正在收拾东西呢，准备上学了，小姑娘突然说，妈妈，我不怕死。她妈正收拾东西呢，一瞧，怎么女儿说这话呀？哎呦，闺女啊，小孩别乱说，说什么呢？你要什么呀？你是要棒棒糖啊，还要糖块啊？给你装一个。小姑娘说，不，我会跟Peter 和 John 在一起的。 No, I will be there with Peter and John。 他妈一听这话也不挨着呀，小孩说话呀就是没准儿哈，有跳跃性。得了，上学去吧，别晚了，别迟到了。这事儿就过去了。到了半个月以后，到了10月20号晚上半夜，这小姑娘醒了，来到父母房间呢敲门，妈妈，我做了一个梦。她妈妈醒了，哎呀宝贝儿，哎呀这么晚了，睡觉去吧，做了什么梦了？没事儿，是个梦呗，赶紧回去睡吧，明天还得上学呢。妈妈，这个梦太奇怪了，你必须得听我说完我才睡。行，你说吧，梦见什么了？妈妈，我梦见我去上学，学校不见了，学校被一些黑黑的东西给盖住了。哎呀，那可不行，学校要是没了，你上哪儿去找 Peter 还 John 呢？是不是？是。行了，睡觉去吧。第二天，小姑娘高高兴兴去上学，结果在学校里遇到灾难了，小姑娘和同学们一起被埋在了废墟和煤杆室里。
等到救援人员把尸体挖出来时，母亲都已经崩溃了。小姑娘尸体在中间，这边是 Peter， 那边是 John， 三个孩子死在了一起。母亲突然想起来，在半个月之前，女儿说了 I will be there with Peter and John. She said, I will be there. So, where?这就是1966年发生的英国威尔士矿难。为什么做梦能够预知未来呢？有人呢就提出一种假说，说这有可能是跟平行世界有关系。这个世界呀，很多个，有些世界呢跟咱们的大相径庭，有些呢相差无几。那么在有些世界中，这个事情已经发生了，在咱们世界呢还差一点。因此人们在一些个比如说无意中啊，或者是睡梦中啊，就接收到了一些来自其他世界的这些信息。因为是在睡梦里，又是异空间的信息，所以说大脑意识啊处理的时候有点变形，你看到的就是一种很诡异的画面。你以为在梦里是你瞎想的，但是这个信息源头呢有可能是真实的。所以中国有什么周公解梦啊，梦见一件事呢是预示着另一件事，表面看起来好像是这个两件事啊没有什么关系，但是有没有可能这个解梦的这个规则呀就反映了一些信息之间的错解，一些变形的规律，是吧？有可能古人呢已经是摸索出来一些。这就是我的一点想法啊。好，以上就是本期的仙人鬼谈，要是喜欢呢可以搜索拓仙人鬼故事，收听我1300多集每天更新的精彩节目，不在这儿，在我的个人专辑里。那么本期节目就到这里，咱们下次再见。最后是一则严肃的江湖招募令，各位老铁，怪谈百物语招募常驻主播了，空有一颗热爱鬼故事的心，有没有一个创作鬼故事的胆儿呢？别犹豫，你就是下一个鬼故事大咖 DJ， 只要你敢想敢做，呵呵，我们奉陪到底。报名方式详见节目下方文字简介。